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国产圣衣神话的分享，就是大家看到的奥路菲传说中的圣斗士。最近国产神话迎来了原创热潮啊，这款传神的天晴座奥路菲 EX 就是其中之一。外包装还是挺好的，一改往日的白盒，这次呢做了彩盒。打开彩盒，里面有一层吸塑包，还有分装在一些小塑料袋里的零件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看一下重点配件。首先是面雕，面雕一共有三种，分别是平静脸、呐喊脸和闭眼脸。老实讲啊，这几个脸呢都不太能看，贼眉鼠眼的，像个奸诈的反派。不过呢，面雕的插口啊和一般的 EX 啊倒是比较的接近，所以至少可以替换其他人物的面雕呢来优化一下吧。免冠头发呢毛边比较多，不如戴面罩啊可以遮挡一下。而前后发的缝隙呢也是比较大的。手型方面，一共有三对手型，分别是握拳手、五毛掌和握琴刷琴的手型。手型不算多啊，但是基本上呢可以应付大部分的需要了。看过配件以后，我们还是按照惯例啊先介绍一下组装中的问题。整体组装呢是比较顺利的，就是比较致命的是啊腰带扣扣不上。据我观察，应该是腰带这里的贴合度不好啊，所以啊可以通过轻微的打磨这个地方来解决。其他存在的问题呢，有脖子的关节连接器啊比较的松，不过影响呢不算是太大。作为一款原创的 EX 啊，在造型上呢和设定不太一样的地方呢，有紫色的涂装啊整体颜色过深，而像第二层肩甲这样不该涂色的地方呢也涂色了。另外呢就是面罩太肉，还有呢就是肩甲的位置呢距离躯干太远啊，造成了身形啊有些不协调。除去以上的这些问题呢，再结合这一款价格呢，其实啊入一个可以算是比较的轻松和愉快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这一期的分享啊，希望本视频呢可以帮助到想要入手的人。喜欢圣衣神话，欢迎订阅这个频道，我们下期见。